东和乡除了乡丁游民之外，其实在乡内的婆婆妈妈们都会在家政班的聚会当中自己动手做一些特色产品。干活，那这个神草是都自己用的吗？对，青那个生那个干的青草茶，灵芝草，香兰，鱼腥草，是仙草茶。这个平常听得很普通的东西，也在他们自己的独门秘方后，有了特别的香味。另外，手工饼干也会利用创意，加一点香丁酱。可以帮我们介绍啊，像这个饼干是自己做的？对，这个是完全是手工饼干做的。那都是因为我们就是因为最近呢，就是盛产香丁，然后有时候香丁就是比较不好的刺激品的话，我们就可以拿来做果酱，或者是做饼干。对，这也是帮助农民另外一个销出路就对了。来让饼干有不同的风味外，还结合了当地特色，也是创意商品。其实发挥一点创意，就可以让生活多一点幸福感受。东台新闻庄正道、郑慧如采访报道。